新年好，新年好，祝福你一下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身体健康，身体健康，越来越帅啊！我新年24年的第一个料子给你开单了，来，祝老板发财啊！莫西沙铁锈皮，压的有表现，有可能有黄粉，对，什么价？这个香汉嘛，哦，一来就什么价？那先问价格的嘛，价格太贵的就不看了嘛。啊，不贵不贵，开门红嘛。开门红，开个红翡出来，什么价？6600。教教导师们怎么教？3000块嘛。啊嘛，3000块一来就大刀了砍了。你看新的一年你都变好看了。哎呦，不会吧？那最少一点5000。哎，3000啊。千，这个头那么大嘛，而且皮革我都还没有动过它。感觉这面如果开穿的话，能开出来黄雾层。随便玩了，这个一个老料子。3500，3500啊。嗯，来，这一面其实整体都有表现的，这一面皮革比较好，背面的皮革要差一点。500可以了吗？感冒了？啊，可以可以。那我来。洗完澡过来，有点感冒。多喝热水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三五，点一下啊，蒋松。上油锯吧。别搞。直接来，这个位置吗？这个盖子吧。下面的，下面这个位置呢？碰到了，回。好，开切。有吉祥哦，今晚凉，我们一起发财啊！一起发财，一起发财！3、2、1，开开！哎，把木头给切！哇哇哇哇！可以哦！把那个打开，看有没有手镯。来，这个地方看看啊。这应该是有手镯的，这个地方不是裂，不是裂，是一条线，一条色线，有个小贵妃的位置啊，大手镯没有，耶，哪有小孩天天哭？耶，谁家小孩天天哭？终于长了呗？对，长了。还有一节，那个也可以啊，还可以做货的，嗯，来拿起来嘛。哦，这个够漂亮 啊，这高低这么厚度，我做2个佛宫是可以做的嘛？哎，差点就忘记拿了。新的一年来第一个长啊。